五花肉这样做营养也不够吃。刚买回来5块钱一斤的五花肉。锅烧热，去除猪皮上的毛，把五花肉改刀切成大块。锅烧水下入五花肉，加入料酒，撇去浮沫冲洗干净，捞出备用。锅烧油放入糖，小火不停翻炒，炒出糖色。五花肉锅里搞，巴拉巴拉，放入桂皮、八角、香叶、生抽、老抽，巴拉巴拉，倒入生命的源泉，一勺盐，一勺鸡精，一根大葱，5粒干红辣椒，巴拉巴拉，盖上锅盖，中小火炖1个小时。自从学会了它，老婆天天都回家。